怎么一晚上的火教堂啊？中午的那个军工厂，一晚上的火教堂分开来吗？魔术师，照相。有人在镜像里面修电机，是谁啊？机械师直接点亮了一台电机。好了，亏呀，这一局。现在最主要的问题就是空姐没打受伤，她能救人。这是最伤的。把空姐的镜像赶紧挂了，让空姐失去行动能力啊。这边砍前锋。Yeah.
结石废了，空姐倒地，看你们怎么打，还出宝贝。哎呦，我们有剧情，有剧情直接 VIP 了。下不来，还行，死两个。这两个人摸好了，又意义何在？镜像结束还要扣血的，你看两个人一刀斩，在墓地。抓这个，在墓地才能造吧。把金枪挂了，他是在里面啊，不在啊。人哪去了？找到了。小木屋有人，等下我看见有人在跑，没人跑的话应该是要蹲着。OK， 蹲着了，乌鸦飞了，应该在这上面。人呢？OK， 在这边，看你是谁。解石。赶紧空姐了。
王子秀吉挺舒服的呀，没打着。开技能，挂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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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给个机会。哎，这个文章教的秀呀，木木，闪现都省了。台湾是能救的。那就快救。OK， 只要没有人救魔术师的镜像，我闪现就可以损。如果镜像被救了，我就闪现杀了他。二选一。哎，假装闪现。这是能救，哎，完了，给个机会 ，nice。看他照就行了，不需要进入镜像了。这边静一下。这么想修啊？太难中，这样不是混教堂了。
这边应该有个人，看一下，看见了，医生，好吧，那这边就没必要打你镜像了呀，直接追了，哎，卡住自己了还行。那就不需要打音响，直接锤到真人。结石废了。他就在附近了。哎呀，蛇皮！这都给撞下来了，不着急 ，OK 挂了。结石废了，不需要管他，他也没治愈了。他这边把医生锤了吧，退回去，挂前锋。应该倒在附近了。千里气球打人吧，他金将肯定会被救的。我看能不能千里气球打吧。倒地了，跑了。医生，医生去救人了。如果我能找到插机的话，
秀了。亏呀，这一波他们在互摸，赶紧交相吧。还行吧，空姐来救了。带着枪来了。这都打着了，无所谓，都二挂的。一身倒，现在结石修不动，失去了一个修机的能力，前锋修得慢，一身现在倒地，看他们怎么倒吧。然后等 CD 好了，我再拍张照。空姐应该死了，除非前锋用球过来救，不然赶不到啊。没救成，死了。打了一刀，其实不用管了，其实是废了。医生需要管一下，医生需要挂死，因为医生修电机是唯一一个不受减速的，其他人都有影响。看见前锋了，我都没看见医生，找找吧。真的是个机械师，我觉得医生在附近。好了，想一下结石啊，结石修不动电机，抓他干嘛？二挂，医生来救。
那边等吧。咱俩打针呢。还死了呀，一刀斩。太凉了，接吧，届时没治愈，把他锤倒应该就赢了。走了，左边有人，小木屋，到四合院去了，看小木屋是谁。怎么回事？谁在进香？觉得最远程的电机应该有人，应该这边是有人的。这台吗？又是空姐啊！我想杀你了，哎，打到了。我怕你吗？我根本不怕，我有愤怒。真的是让你撞，看你恢复快还是我恢复快。
没点20%，够慢的了。医生想救，他不敢救的。我不知道医生有没有带怀表，二挂了。我应该挂前锋的，前锋死得快，他这边在等那个镜像结束再救。应该控制还是死，何必呢？我当我面加血，我日！头疼了，快拍照。挂错人了，挂错人，这把就有点崩。现在这边很多人都已挂死，没人敢救他，直接挂死了。如果没挂错人的话，其实要好打多了。哎呀，要当心脏了呀！你这样玩，还好没去玩。
骗到他。找找空姐在哪？我日！OK， 看见空姐在修电机了。只要他肯修电机，那就好说。我就知道他在哪。我投尸了呀，秒钟。他又拉不动门。走到左边，在哪炖蘑菇了？我开车后面。哟，谢老怪奶奶小心心。见到人，快走！这必须打两刀，不打两刀，我没那个，我不能就是随心所欲的进出镜像了。还得挂，让他失去行动能力。哎，这有人。哎，还好还好，我失误了，他预判闪现了。小事。他还没放儿子，这个佣兵应该在被摸，他应该摸好了的话，我应该能照相了。30秒 CD 有点漫长。借水已挂死，别追吧，不打了，给你留个纪念。没鸟了。
OK， 不救了，直接抓。香水，还有怀表。打鸟，应该拿到了，没拿到。